体育中心综合报道，公路佐佐克爵士吃下败仗，看板球星字母哥雅的托昆波 Giannis Antetokounmpo 比赛途中失控飙骂助理教练，却意外成为焦点。外媒疯传该片段，字母哥今天出面灭火，指出两人只是为球队争执，和私下相处无关。亚德托昆波昨在第三节尾声疑似因不爽表现不佳，暂停时间被捕捉到对着助理教练斯威尼 Sean Sweeney 飙骂脏话，还被板凳的队友阻挡。今天亚德托昆波现身说法，他解释，这是我和斯威尼沟通的方式，和兄弟吵架很正常，对于战况我们都很紧张，我们习惯讲真话，过去也都这样做，只是这次被拍到而已。吵架画面被电视放送出去，字母哥说并不影响两人交情，我们很好，就是吵个架，但到底都是为了赢球。字母哥雅的托昆波美联社。